候，要想这样的方式去弄，也不简单啦，说实在也不简单。哦，但是只是各位可以考虑它，真的，就算真的有智慧生命接受到这一段，你也很难去接。OK， 好，对不起，打岔，来。老师这样讲，让我想到，我是说这个是那个在说明那个是那个二进位的0123456，这个好像类似那种操作手册之类的。一开始的时候有一个操作手册，然后你收到，你可以解读这个讯息之后，你才能解读后面的。对，没错。对，就让我想到有一部电影，就刚刚也有提到的。对，他那时候他的5种元素就是就是我们的那个星座的4个象，应该是风吧？哦，对，没有，不是木。对，不是风。哦，叫做火象星座、风象星座、水象星座、土象星座。对，然后第5个元素就是人，所以他的电影的后面就是说，因为他的电影就是在讲说那个陨石来袭了，要毁灭地球了，然后他就把那个人把它放在一个像金字塔里面，然后金字塔里面他就发现有4个方位，然后4个方位就4个柱子，然后他就用那种，假设这是外星人啊，就是这样。那我画的不一定是对的，他就这个符号，然后有人就说，哎，这个符号他看得懂，说他这个符号代表是土水风木，可是他先把它带进来了，他不晓得说我今天要怎么样去可以，传说中说在这里面可以消灭那个陨石，然后可是他不知道要怎么用，然后呢，其中里面有一个传教士就讲说，哎，我今天那个武器都有操作手册，然后他的操作手册就是这4个字：土、水、风、火，然后再加土。他就把它抱到那个4个那个柱子的中央，然后土他就在上面就撒一点土，然后水他就挤一点汗水下去，然后风他就给它吹口气，那火的话他就点个，那这个他最搞笑大概就是火嘛，他就用那个火柴要去点那个。要去点，可是那个又很怕他那个火柴不小心熄掉，所以大家要小心翼翼的。然后他就做这4个动作之后，然后他那个4根柱子就开始变化，然后变化之后，他就等于说4根柱子，然后人在这里，然后那4个柱子就发射光跑到这个人上面，然后他那个人就是女主角。然后女主角的话，她就从她口中吐出那个好像那个巨炮一样、镭射光一样，然后就把那个陨石给消灭。对元素，对6元素就是最后在演的就是这个啊，那最后一幕就是这样子啊。所以的意思是说，他就让我联想到说，那个武器上面有操作手册，他的操作手册就是这样子。对啊，再有空去看一下。第5元素。班长，我可能要借你一点点时间。那个你可以再给我前面几个，因为我想说，可能你前面那个讲过了，那个后面可能不会讲到的部分，我先补充一下。就这个好了。好，我顺便补充几个东西哈，应该是后面不会讲到跟这个 CT 跟那个相关的吧？还有吗？对，没有。好，我就顺便补充这几个东西。我觉得班长讲太好了，如果可以的话，下周可以再接。当然不是，下周要换，要上场了，可以吗？好啦，那个我顺便讲一下哈，他这个像刚才我们有看到那个班长有讲到说，现在可能2016年到时候中国会建造一个最大的电波望远镜啊，各位有没有看到它的缩写叫什么？还记得吗？FAST，其实你各位看，其实国外他都很喜欢去想办法，就是说一个计划或一个什么，他都取一个比较好记的，或者是比较响亮的名字。只要名字取对了，它有可能这个计划就成功一半以上。所以一个 FAST 那像比如说这个，它现在后面背后这个望远镜，
也是电波望远镜，它叫什么望远镜？各位知道？它的缩写叫 VLA。VLA 听起来好像是非常科学、非常很好的一个名字，但是它实际它的英文缩写叫什么呢？叫做 Very Large Array。Very large array， 非常大的阵列，所以很怂的名字科学家能够想的就是这样子。好，然后这个是什么东西？跟各位讲一下因为电波望远镜它着重的不在面积，它着重的是在广度，所以它其实是用大概这样子。分别各九座的电波望远镜，然后甚至把这个望远镜可以拉得很远，拉得好几公里远，导致于这个整个相当于是这么大的盘面的电波望远镜，去侦测外星球。OK， 因为它可以根据那个波过来的不同时间，它可以去找侦测出一些传过来的波一些更细节的资讯，利用干涉的方式反正这讲说来话长。那在这边我要跟各位提到一个东西SETI， 刚才班长有提到 SETI， 这个我们叫 SETI 计划。SETI 计划其实就是搜寻外星生物因为其实刚才应该是那个电波望远镜，就是那个阿雷西波电波望远镜先发射的，那是优先的。这个大概是在也差不多快90年代的时候。90年代的时候开始有用这样子去收电波，因为为什么呢？阿雷西波电波望远镜，你先对外面发射了，刚才我就说对外面发射了，想要去找有没有外星生命。后来再想想说，我们会这样子用发射电波去找外星生命，那换言之有没有可能外星生命它也要用这种方式来找我们？那后来我们就开始不发射了。换成去接收那个，刚开始最早就是用那个阿雷西波电波望远镜，反正我就这样，我靠地球自转，我扫到的位置，然后今天能够接收到的电波，我收到之后，我就要把它丢到电脑里面，用各种可能的简易方式，我们其实讲术语一点，用可能的演算法。去分析那些波有没有可能是有意义的东西，所以今天后来很多人就找出可能很多的那种演算法，针对一个波形开始一直去测去解析。可是后来你每天都这样一直接收，24小时接收，它不需要一定在晚上接收，电波望远镜白天也可以接收，晚上也可以接收，所以你今天这样24小时绕一圈，所接收的所有的电波量，透过那种各种不同的演算法去演算，发觉哇，糟糕，就算一台大型电脑日夜不停的一直算，也算不完。后来，所以那个伯克莱大学，美国伯克莱大学才写了一支程式，说，如果各位的家里的电脑如果愿意，可以把这个程式下载安装在你的电脑上，只要你的电脑一启动有连上网，它马上就会去伯克莱大学去把一段的电波讯号收到你的电脑来，然后开始你的演算法都已经在你的电脑里头开始算完分析最后的结果，再把它丢回去给那个伯克莱大学或者是美国的 NASA 去看看你这一段帮忙解析的这一段讯号有没有用途。OK， 但是我跟你讲，伯克莱大学或者是美国太空总署都知道，你要能够在那个漫天的地方找到那个真正有意义的讯号，真是微乎其微。所以你今天你丢给那些有兴趣 SETI 的这个人去解析完之后回来的讯号可能都没有什么特别的帮助。那久而久之，你们下载去电脑去 run， 你会觉得有意义吗？就觉得好像没意义。所以他为了让大家能够一直有那个兴致，可以说慢慢的去解析这些东西，所以呢，他当时有设计了一些排名。
全世界的排名。什么排名呢？如果你是用某个账号进去的，然后你等于说你通常我们是自己的电脑嘛哈，你把那个账号登录进去之后，然后以后他只要连上网，他就因为他记住你的账号密码，只要你那个电脑网络连上网，他就会接收讯号，然后开始分析丢回去，然后他就开始累积你这个账号的贡献量。等于说你今天你的这个账号，你的电脑计算的贡献量贡献多少，他就开始给你排名，你在全世界的贡献量的排名第几？那除此全世界多少人啊？如果几万、几十万、几百万的人，如果都参与这些东西的话，你的名字如果一直排不到前面来，你还会有兴致继续玩下去吗？也不会嘛。所以他就开始又有分各州，或者是各个国家的排名，他都有帮忙做好。那话说呢，其实当时 SETI 我们大概差不多在10多年前就已经知道了。然后，那因为我在天文馆当志工嘛，然后其实，在我们学校单位里面，跟我那时候我也在电脑中心，然后那个跟我同单位的有一个人也是电脑中心的，我们2个人就去参加那个天文馆的志工。然后知道这个计划之后，我那个同事知道这个计划之后，就开始去下载这个程式，安装在他的电脑跑，就跑，因为有一点也稍微晚了，就他跑，每次最后的那个排名的贡献量都在台湾大概第1000多名，就再怎么跑了1、2周之后，还是在1000多名，他就觉得怎么办？我都在1000多名，这样有什么用？结果后来他正好是我们电脑中心里面维护电脑教室的，我们总共有8间电脑教室。1间电脑教室有80台电脑，所以他就干脆把这个程式全部灌到所有的电脑去内，然后都是用他的账号。而且这种程式很好玩，当你连上网了之后，它马上它不会跑出画面它只是就在那个右下角的我们电脑的右下角不是有工作列嘛，它就马上就已经变成背景程式，在这个底下就开始 run 了，所以没有人知道。所以他就在电脑教室里面，反正就是他每个学生或者每个老师一上课叫大家一开机，他就开始在跑了。所以短1周时间，他就从1000多名蹦到台湾的第1名。他就靠我们这样子80台，你再乘以一间大概60、70台啦，然后再乘以8，你看500多台同时一起运算。这就有点是所谓的叫做分散式系统。所以那个等于说那个分散式系统帮忙去分析。不过目前以那个 NASA 的估计，以全世界的电脑一起投入运算这些讯号，保守估计真的要发现有意义的讯号，起码要8万年。全世界的电脑都计算的。OK， 来再帮我给我前一张好不好？再前一张好了。妈妈，那就下来不，那是卡尔萨根，我要讲卡尔萨根卡尔萨根他是一个天文学家然后呢，他在那个时代，如果在那个时代，你问那个当时的美国的小朋友问说，因为我先讲一下，他是那个美国康奈尔大学行星生命的研究专家。所以当时呢，就像那个等一下他那个班长要讲到那个牌子，等一下那个，所以这个牌子等一下我先打住，有关牌子的东西我先打住，也许班长会讲。卡尔萨根他就是后来是接管那项计划的很有名的这个人，然后呢，甚至他还做了一些主持电视节目或者广播节目，又写了小说，有没有？所以如果你在那个时代，你问说，这个时代最有名的天文学家是谁呢？所有小朋友都会讲卡尔萨根，就是他。但是很多天文学家就很吃味，因为觉得说他所做的很多事情跟天文研究没有真正太大的关系，所以当时就流传了一句话，就说这个卡尔萨根，很多的科学家都是因为发明了什么东西而有名。卡尔萨根是他完全没有发明或发现任何东西而有名的天文学家，这样了解吗？然后呢，那个卡尔萨根他其实他做了
但是它就是接管了后面的那个行星计划的东西，其实是等一下可以了解一下，等下班长讲这些东西的，各位可以先了解一下，他设计一些接管的这些计划所设计的一些东西，就是说，如果我们今天要把一些资讯 pass 给外星人的话，我们应该设计什么东西？所以刚才讲到说，我们要跟外星人联络，唯一他们懂的2个东西，一个应该是数学，我们可以跟他沟通的东西，一个是数学，另外一个叫做图案、图画。OK， 图画他们可以看的图画，可能可以看得懂。一个是数学，只要我们当然不是阿拉伯数字了，哦，这些东西数学它可以想办法了解，就最主要这2样东西。哦，所以他今天就有设计那个图案。来，请再继续。先，刚刚这边会有最后一句话讲到，它的重点是现实上一无所获。他说电影也是这么演，那电影演到说我今天有收到那个外讯讯号，可是在实际上的话，我们到现在是没有任何发现有意义的讯号。对不起，我又想到一个有趣的东西，我再跳我的一个东西，再跟各位分享一下。你看刚才不是那个班长在上面一个那个好停一下。刚才班长不是说这一出剧里面，他后来这个 Judy Foster 他所接收到的一组一些讯号，然后解析出来是希特勒在柏林奥运的电视台的广播嘛，然后曾经可能在90年代还是就是2000多年以后，我忘记是哪一年了。据说德国好像是也是德国，想做一个电视节目，但这个电视节目是对外星人发送的，反正就是对地球以外去发送。然后发送的时候呢，主持人一男一女，要裸体主持。因为它主要就是要发送给外面的人外面的人知道说，那个地球上接收到的人类真正的长的样子是长什么样子，所以他好像真的是有执行这项一对男女就是裸体在主持节目，然后把这个画面发送到地球以外去。OK， 所以说不定下次不知道过了多少年之后，各位去接收那个电波，然后解析出来是一对男女在裸体在主持节目，你就知道原来是这个之前我们曾经发生过的OK， 好，对不起。讲到另外一个之前发射的太空船叫先锋号，Pioneer，他也曾经在上面去带了这个就是图案，因为用图案来今天，因为他最后他有飞开他其实他最大的成就应该说他曾经拜访木星、土星，然后也拍了相片，然后只是说他那时候的科技可能比较不进步，然后后来他就失去联系了。然后就据信说，先锋10号是要离开银河中心，然后先锋11号是要朝向银河的中心。所以他对这个刚刚老师讲说那个广播节目一男一女，然后是裸体，大概跟这个也有一点关系吧。其实这张图我记得好像在我们以前国中的那个课本上面也有这张图的图像。它就是今天有男生女生，然后。它这个就是说，太阳在银河系的12颗脉冲星、14颗脉冲星的相对位置，然后这边还有就是这个是太阳，然后也是水星、金星、地球，然后它这个就是先锋号的话，它就大概飞到大概飞到这个位置，所以这个就等于说我们所做的，就是说曾经要想说，我今天。看能不能说到时候真的有外星生命去获得这个图案，然后就知道说我们今天在地球这个地方有生命这样子，要跟他们做联系。这是先锋号太空船，然后另外一个就是这个等一下那个也会让我再解释一下。
这个我稍微解释一个东西哈，就是这个盘子的一些，我也顺便解释哈。刚才我们有提到它是 Carl Sagan 接下的一个案子来设计的，但是事实上呢，设计这张图是他太太，叫琳达·沙根啊，那个我们刚才讲那个 Carl Sagan 嘛，他的太太叫琳达·沙根琳达 Sagan，OK， 他太太是一个艺术家，所以 Carl Sagan 他不是艺术家，所以你说一个天文学家真的会画出这种图吗？画不出来，所以是他太太画的。可是他太太很好玩。如果有机会，各位去搜寻那个 Carl Sagan 的照片，因为据说 Carl Sagan 的个子比他太太还矮。然后呢，那个琳达·沙根嘛，就是他太太，就会要设计的时候，就想要设计一男一女。那总不能到时候让外星，他就想说女的，她想要以自己的身高来就把自己设计进去。总不能男的身高设计一个比他矮的，然后发送了之后给外星人知道说，这个地球的雄性比这个雌性或者是公的比母的还矮，这样子太丢脸了。所以他另外再设计一个比他自己的身高还高的一个男人。OK， 好，然后所以那个什么，这张图它是弄裸体的呈现，其实它也要呈现几个东西，一个是男的长相是。男的整个身材长相，女的身材长相是什么样子？甚至呢，他这边用一个男的手这样弯曲，代表说人的这个前面这四肢至少这个肢体是可以弯上来的，然后有点相当于跟外星人打招呼的感觉。好，然后呢，刚才这是中性氢的一个自旋的情况嘛，好，那这边呢，先来讲什么叫脉冲星。我等一下，对不起。氢是因为我们宇宙最多的元素，所以他今天如果他看到这个，可能隐约可以知道，可能是他在表达的是这个宇宙当中最多的元素，好，就是氢。然后呢，这个脉冲星，它这什么叫14颗脉冲星的位置？脉冲星就是我们现在所称为的叫中子星，也就是大质量的恒星爆炸之后，中间的东西塌陷成一颗。那一颗可能大概只有一个台湾大小，但是它的质量相当于太阳的质量。有人说它现成太阳那个台湾的大小，也有人说它现成大概3公里的直径，但是它原先的大小是一般我们太阳的大小这样子。然后它现在这样的中子星，因为它的那个里面的那个发光的机制就已经不太一样。好，然后呢，当时在那个时代，在我们地球周围能够发现的，当时能够知道就是14颗，然后14颗大致分布是这样子。他是说，如果你在宇宙的当中，你突然看见那个14颗的中子星，大概在相对的这样的位置，在这个尖端这些位置，你只要把它连线到中间这个位置。就是太阳系所在的位置。那太阳系所在的位置呢，他就把它画底下这个地方。最大的那一颗就是太阳，也是一样，1、2、3，第3颗是地球。好，它其实这边有2进位哦，这上面的东西代表2进位，也是第几颗。然后发射了一个这个船，也就是先锋10号或11号，这个可能打错了，因为你这边有英文有写11。好，先锋10号、11号。OK， 这个船的图形，各位有没有看到？这个男生背后就是那个太空船的图形，男生女生的背后是那个太空船的图形，有看到吗？所以今天就是说，如果你接收到那个太空船，你再依它的比例可以知道男生女生多大。所以各位可以想象，那个先锋10号、11号，它的高度大概是我们这个整个教室高，这样理解吗？OK， 好，所以你看，当时1972年发射出去的时候，来1、2、3、4、5、6、7、8、9，当时还是9大行星。OK， 然后第6颗有没有看到中间还有一条痕，就是土星环。OK， 好，所以呢，它这边我们投影幕过不来，它这边其实还有讯号，它其实就是其实有啦，在这里。你看，女生的脚这边跟女生的头高度这边有没有？
然后呢，中间有一段嘛，八进位的，叫那个什么2进位的一个嘛。然后它是因为它这个高度的算法是用这个氢，当它那个放出的谱线有21公分谱线长，21公分谱线长。然后呢，我印象当中这边的数字2进位数字出来是8，所以你相乘，那个女生的身高是168。OK， 所以它这张图它也代表了很多的意思啊。然后这些意思就是说，而且它这个东西哈，它后来做成一个镀金的，好像是镀金的铜盘，保守估计可以保存1亿码。所以当你这个东西发射出去之后，无意间掉到哪个星球，结果那个星球如果有生命的人拿到了、捡到了，他可能就稍微可以从，假设他真的非常有智慧，他可以解读这些讯息，他可能就知道啊，接下来我赶快拿着望远镜看那个外面宇宙有哪14颗脉冲星，在这样相对的位置的范围，然后我连到中心，中心那点就是太阳系。那接下来我发射太空船去之后，找到那个最大颗的太阳之后，然后找到第3颗的地球，就是有生命的。但是我跟各位讲，那个时代过后，脉冲星后来发现了非常多颗，所以你也很难，就算是真的人家，这个现在到哪个星球了吗？恐怕还没有，说不定现在它才刚刚到了太阳系的边缘，所以你还要再冲出这个边缘，再到另外一个星球。还早呢 ，OK， 所以这个接收到这个盘子，起码他认为说放了1亿年不会坏掉啊，到时候接到的时候你赶快去解读，可是真的解读你也找不回来，因为那时候现在已经不止14颗脉冲星 ，OK， 好，那后面还有一个后面还有部分，我想说，也留给班长还可以，但是这样子好了，没关系，下周我们没有上课嘛，哈。下周你先前半部你先讲，然后后面我们再来讲8大行星的部分，好吗？可以吗？不好意思，没有控制时间。不会，这样子。到底干？我第一次用那个 PowerPoint 讲这些东西。不会，这样也讲得很仔细。我想各位觉得班长讲的好吗？鼓掌一下吧。也让他还有这种机会可以，我觉得班长准备的这个资料蛮充分的，我觉得还不错。所以我想说，后半段我还希望说班长可以在后续再继续讲啊，因为正好班长提到的这中间，其实各位也可以看我的投影片也有这些东西。那如果反正我觉得班长正好带到这，我就顺便我就直接插进去讲这些东西，那我的投影片就可以不用讲。OK， 所以班长他有很大的部分，我觉得还不错，是自己去找他自己他有独特他风格的这个资料，我觉得也不错。OK， 所以呢，下周别忘了，下周没有上课。好，那我们是下下周，那个班长就先上一部分，之后他讲完了之后，我们再后续8大行星。OK。